肉丸，你叫谁呀？我叫狗啊。它是我的蚕豆。蚕豆？这狗你从哪弄来的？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这是我男朋友的狗，他丢了好几天了，你能把它还我？你有什么证据啊？他认识我呀。蚕豆，你认识他吗？肉丸，你看看我，看看我，你还记得吗？我给你大骨头棒子吃，来握个手。你看，他不认识你吧？你怎么变笨了？算了，多少钱我给你。我又不是狗贩子，要你什么钱？哎，我认得你。甭给我来这一套。哎，你给我站住！我的，这就是我的狗，给我！我的狗，这是我的，我的肉丸，我的蚕豆，我的肉丸，这是我的肉丸，这是我的蚕豆，给我！我的肉丸，我的肉丸，我的蚕豆，给我的肉丸。你谁啊？有话好好说行吗？抢我的狗，这是我的狗。我的蚕豆。你看，这是我跟肉丸的照片。你不信的话，我还有养狗许可证，我可以拿给你看。不用了，我信。谢谢。爸，没事给爸。既然养它，就要对它好好负责，不然丢了就再也找不回来了。知道了。谢谢你啊，肉丸。你女朋友可真凶。走了。肉丸，没事吧，肉丸？你笑什么？你好凶啊！我凶不凶，肉丸？我凶不凶？肉丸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，一个人去找狗？我觉得恋人之间应该互相分担呀。肉丸走丢了，本来就是我的责任，所以把它找回来也是我的义务。你笑什么？我说的不对吗？很对，我觉得咱俩的契合度真是越来越高了。谁要跟你这刺猬有契合度啊？这不找渣呢吗？那来吧，扎一个吧。嗯。你明天有事吗？明天要去医院，顾林还在昏迷。怎么了？没事啊。不高兴了？我应该不高兴吗？如果是我的话，我肯定不高兴。那如果我不高兴，你会不去吗？这简直是灵魂拷问。算了，不考你的灵魂了。你去吧。可能你选择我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吧。就你的乖巧、可爱，激起我的占有欲。这几天都没有怎么好好休息，一定累坏了吧？乖乖的，陆小胖，好吗？确实是有点累了。那我先回去了。这是什么？等我走了再拿出来看。故弄玄虚。走了。为什么没跟他说我妈妈要来的事呢？